你晚上睡觉磨牙，你知道吗，姑娘？昨天晚上嘎吱嘎吱的。他都好几天没磨了，昨天不知道吃啥吃没对劲儿。跟那有啥关系？你听着了吗？昨天？啊？是。半夜都这么的。白天吃什么东西吃的，晚上才磨。可能磨牙了。都好多天没磨。咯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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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。昨晚上你都没听着，那是你睡着了，他就磨。我听见了，我说昨天磨了，之前好多天都没磨。你磨牙，还打呼噜。什么？难道我是一只老鼠吗？啊？磨牙还打呼噜，你这小孩。难道我真的是一只老鼠？不是，是老鼠就咋造的跟小疯子似的呢？老鼠就爱磨牙，滋滋滋的。吱吱吱。你跟爸爸学的，爸爸也愿意磨牙。嗯。爸爸也愿意磨牙。对的。他说他跟你是双胞胎。什么双胞胎？那他也得管我叫妈妈。我一听你磨牙，我就觉得，哎呀，这是随爸爸了，跟我一样。这不愧是我的姑娘，姑娘随爸，儿子随妈。儿子随爸，姑娘随妈。你不想像我呀，姑娘？你像个爸爸，你以后和我的妈妈也叫妈妈啊！我揍死他！我揍死你！你要揍死我！你要揍死老鼠吗？你就是小老鼠啊！这小玩意儿。